古代，女人每天早上都有捡不完的鸡蛋，嘴里还不停地念叨着2元、2元、2元。孩子们最近都在议论，你捡鸡蛋为何喊着2元？他们难道没发现现在吃的鸡蛋颜色黄多了吗？孩子们哪注意到这些？他们只知道有鸡蛋吃就很不错了。这群是吃蚯蚓虫子长大的正宗本地鸡，蒸出来的水蒸蛋都是黄澄澄的，上城收购价2元一个。那些兔子你换了？我从商城挑的6、7个月的兔子换给村民的，这样回去说不定就能生崽了。兔子怀了后1个月左右就能生崽，快的话下个月这个时候会诞下1窝，到时老的新的1窝又1窝的下崽就快了。相比起老母鸡，饲养成本以及卖出的价钱都高出许多，唯一的劣势是不能生蛋，但母鸡也不是一开始就能下蛋的，等母鸡开窝，兔子已经能卖了挣钱了。最近婆母他们怎么样了？娘和嫂子的嗓子哑得厉害，说话艰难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好。大哥大柱几人看起来也明显比以往差多了，可能多多少少还是有些伤了身子吧。这后遗症比我预想的严重多了，这难道是丁婶子草药的问题？水清没有反感，反而生出一些佩服。之前因为一句传言，大柱4人追着他家女儿骂是癞蛤蟆，刁难扔泥巴砸石头块。女子本弱为母则刚，在护着女儿上面一点不弱，替自家出了一口气。招娣怎么样了？既然大柱他们4个能下地了，他是不是松快了许多？大柱几人实在不像话，明明已经能自行行走，还依然使唤他干活，并且异常挑剔。之前你心疼招娣，给他送好吃的养出来的一点肉，又快瘦没有了。你是不是打算接招娣过来，在我们家居住？现在还不是时候。水清没再细问，如今确实不是最好的时机，而对范招娣来说，这可能是他改变一生的机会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村子里接二连三的传来兔子下崽子喜讯，一直到4月逐菇开始了，范进这边又开始单独运送大米回来，只是才第1日运米，便带回来一个不好的消息。水清，削番开始了，把孩子们全部喊回来，慎重叮嘱一遍吧。是应该给他们提个醒，现在府城已经人心浮动，不能让懵懂无知害了他们。没一会，包括林然在内的6个孩子全被找了回来，一家人汇聚在茶室里。才4月初，新帝继位还不到1年，属实太快了些。外面支持新帝的人很多，尤其书生学子，我在好几个酒楼外已经听到不少高谈阔论新帝此举甚好。爹爹，雪帆不好吗？我之前听你们谈论起说，他们都是皇上的叔叔，又占了好多封地，皇上要给的收回来，不是好事吗？他们还能不给？是好事，但是操之过急了。这些王爷都是打天下的功臣，先帝也给他们划分封地，那也是对他们的奖赏。新帝继位也不足1年，就要将这些奖赏全部一下子收回，你说换成你们能愿意吗？要是给我差不多的钱财，算是购买回去了，我应该也能同意。真不错，真是龙生九子，子子不同。范胡小年纪敏锐度很好。倘若给了钱财，爹爹就不用如此担心那些藩王会造反了。没给吗？多少总要给点补偿吧。非但没给，最先被削藩的周王全家被押回金陵，废为庶人，后面不知是流放还是囚禁。当年汉武帝也不是直接废藩，而是颁布推恩令来逐步削减藩王势力、财力、人力。如今新帝如此做法，会把那些王爷往反路上逼。先看看吧，说不定只这一个王爷，后面的王爷不动，或者几年才削一个王爷，再妥善安置，已经也无碍。水清知道这仅仅才是开始，接下来这位新帝会1月之内连削3王。燕秋，从明日开始不用做米酒了，家里现有的能卖到哪天是哪天。好的，娘亲。林然，你和大江赶驴车去府城，把一切我们需要的东西列个单子，全部买回来，能多买就多买，宁愿用不完，不能用的时候没有。第2日开始，林然和范江驾着驴车到府城，每天拉一满车回来，除了下雨天气，从不间断。而范进则时不时带来府城最新的消息。水清，又一个王爷被削了，这是这个月的第3个了。同时，府衙贴出民间不许私自酿酒的告示。哇，还是阿娘有先见之明，提前把酿酒停了。嘿嘿，别人是学好数理化，走遍天下都不怕，我这是历史记的牢，穿到古代也不怕，还能来个熟悉发展进程。之前囤的粮食用来换这季的群菇差不多足够，再往后囤够自家吃的就行。一时半会应该还不会太乱，咱们多囤一些，等6月逐菇出来的时候还能用粮食换，不然我担心后面粮食会涨价。6月就进入夏季了，要是像老村长说的今年可能发大水，别说菇子了，能不能出门都是问题。也是去年冬天异常寒冷，如今皇上忙着削藩，要是发生水灾，定然不会管他们这些平民百姓。明日你继续去府城购买粮食，我和范江陵然去趟牛头镇给爹娘交代一声。好，他们人口少，遇上什么事能相互照应。翌日一早，水清带着林然和范江赶着驴车去牛头镇。刚进院子，胡母看到3人，便笑着迎了过去。我就知道你会来。昨日你弟弟在府城看到告示，和东家告了假，赶回来告诉我不能酿酒。今早他去帮你爹爹杀猪了，等会带些新鲜猪肉去你那告知你一声。想不到你竟先到了。文华在府城找到活计了吗？找到了。过了正月买米酒的人一下子少了很多，他看没事，就想着去府城找个活计做做，学点本事。那小舅舅做的什么活啊？其实不能算做活，他去
的事无管。青儿你也知道，虽然我和你爹一直希望他能识文断字，但是他那个脑子就是记不住字，一读书就犯困，偏爱些拳脚棍棒之类的。和我一样，一读书就犯困。原来说的外省像就是这个像啊，怪不得呢。别给自己找借口，你那怨不上别人。那咋是别人呢？那是我亲小舅舅。我看大江这孩子莫不是真像他舅舅，要是读书实在不行，也让他和文华一样去学些拳脚功夫，说不定大江喜欢呢。他年岁小，应该会比你弟弟学得更好。外祖母，我不想学武，我就喜欢种田种菜养牲口。面朝黄土背朝天的土里刨食最为辛苦，养牲口又脏又累，气味还不好闻，别人都不想做的事，你会喜欢？真的，我觉得到季节了耕田播种，看着它们发芽长大，那种感觉很好。还有养牲口也是，我觉得比和人打交道更舒服自在。大江这话咋像个社恐，还是个高兴家里蹲的社恐？这青儿，你要不劝下大江，如今家里日子好过，趁此学门养家糊口的手艺也比种田好啊。没事，按照他们自己的喜好吧。娘，既然你也不需要酿酒了，要不跟我一起回我那住段时间？傻孩子，哪有娘家人长时间在女儿家住着的道理？娘知道你是担心发大水问题，放心好了，要是雨下大了，娘和你爹收拾东西去你那住上几天，等大水退了再回家。说着话的功夫，胡文华手上拎着一块大大的猪肉，还有猪大肠走了过来。水清又将来意给他说了一遍。娘，你去姐姐家待着吧。如今府城里的人不光担心夏季暴雨的事，还在操心萧帆。我看我们武馆馆长这几日经常唉声叹气的，感觉有点不太平。那些皇上王爷的事咱们管不着，你爹还在这儿呢。我要是不在家，他回来连口热饭都吃不上。娘答应你，只要天色不对劲，娘就收拾东西去你姐家成不？好吧，姐，要是天色不对，我就赶紧赶回来，督促爹娘一起去你那。有了弟弟的保证，水清才终于放心，又和弟弟叮嘱了几遍注意安全，莫议国事之类的。水清才带着林然和范江回家，临走时留下了大块猪肉，但带走了胡文华洗干净的猪大肠。另一边，买完粮食的范进正驾着牛车往回走，路过某个路边茶铺时，听到熟悉的高谈阔论声，正点评时事，也根本没空闲看路边的人。这不是郑平生三人吗？以往他们自诩身份，一向只在酒楼用餐，短短几个月未见，怎么落魄到路边的茶铺？让开，让开！现在人等统统回避。思绪被响亮的喊叫声打断，范进抬眼看去，只见身穿官服、手持佩刀的衙役并站两排，脚步有力地朝茶铺冲去。